对师傅、师兄尊念的诸位大德居士，大家上午好，很开心，在这个阳光明媚的日子里，给大家带来最新的小故事。今天是个好日子啊，农历的2月19，公历的3月16，我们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圣诞，大家学佛的同修都明白，我们呢，观世音菩萨呢是道驾慈航，早已在无量劫前已经成佛，名号呢是正法明王如来。为了方便度众生，以菩萨身实现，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与我们娑婆世界有甚深缘分。每年的今天，无论是佛家、道家还是民间，都有很多纪念活动，也有很多同修在今天放生、持咒、念佛、功德回向。听故事的同修呢，如果你今天什么功德也没做，不妨啊，吃一天素也不错。佛家供观世音菩萨，道家也供，大家都知道，慈航真人就是我们的观世音菩萨。不过，菩萨在道家还有另外一个称号，是圆通自在天尊。当然，观世音菩萨在我们佛家也有很多称号，比如说观自在菩萨等等吧。这些名相概念不重要，重要呢，是我们如何去学习菩萨的慈悲，学习菩萨普度众生的心量和行为。在这个殊胜的日子里边，我们佛宝居自然要做些事情来做纪念。于是乎，在我们东北某地今天举办莲花超度法会，我们佛宝区去的阵容也很强大，一位管理员，去了一位天眼见证人，而且呢，这是我们佛宝区啊50岁的天眼见证人首次见证莲花超度法会。现在呢，已经到场。刚才前方啊传来喜讯，说呢，我们大慈大悲的观世音菩萨已经在现场指导，在现场加持，在现场护佑法会。因为现在已经有很多众生源源不断地开赴东北，东北高人多呀，现场参加的同修当中还有2位是顶大仙的，他们也赶赴地县啊，亲身体验。他们在滔滔不绝的描述，来拿多少多少英灵啊，源源不断的有哪些灵性正在赶来啊。虽然我们不赞成去做顶大仙这种事情，但是在今天他无形当中做了件好事，做了一个旁证，就是莲花超度，度的众生无量无边。现场参与法会的那功德呢，又是非常非常大。水洗人民币和现场参与绝对是两个概念。如果你集水洗又能现场参与，
那是最好不过了。在现场你能积极的呢听主办人指挥，积极如法的写见证文章，那又是一个层次。啊，希望大家呢人人都能举办，人人都能参与，这是好事啊。我们有一位同修上次在湖南，好像是湖南啊，记不清楚了，参加莲花超度就发生了根本变化。这个变化从何而来呢？普通人一般不清楚，但对于有些同学来说，他有这个能力。比如说啊，我讲的这位同学，他就是一位学习易经的朋友，常年累月摸爬滚打，很多预测呢不能说炉火纯青，断个吉凶还是有把握的。于是他年初给他摇了一卦，给自己，发现今年大凶。一般自己给自己算呢，往往拿不定主意，容易往好处想，所以一般人不给自己测。他也如此，拿不定主意，于是乎又找了很多认识的高人，一致判定啊，他今年运气不佳，有大灾。于是呢他就问我们管理员说，怎么能改变这个问题呢？管理员直接告诉他说，参与主办联超。当然他这次是参与而不是主办。我在故事当中提醒这位同学，尽量呢有机缘主办一次会更殊胜。听了我们管理员的建议，于是乎他们一行几人啊开车去现场，路上呢还发生了车祸，被人给撞了，幸好呢车无大碍，他们呢急着去现场，也没有与对方争执啊，这个非常棒，不怨人。如果双方吵半天，就耽误了去联超的时间，对不对？这是一种障碍，也是一个考验，同时呢也是将大灾化小，小灾化了的一个明证。你今年有大灾，不给你应一下，你还以为算错了，对不对？啊，让你知道知道，你今年的确不好。明白了之后呢，继续啊，开赴联超现场。当时他感受非常的好，联超结束啊，浑身就觉得身轻气爽。回去以后，当然了啊，拿起铜钱儿刷啦啦刷啦啦六次，一个卦就成了。话说卦不乱成，爻不乱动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易经里边所讲的这个卦预测这个东西呢，绝对不是随机乱出现，而是根据这个人的宿命加上天时必定要出来那个相。也就是说不是偶然的，
是必然出现的，显示他当时状态的。镰操之前是大凶，参加完镰操之后呢是吉祥卦，也就是说凶灾已去，好不好啊？好啊。话说一善可以解百灾，何况是镰操这种大善呢、啊、你看一看祖师大德怎么讲，你超度一位众生去西方极乐世界是多大功德，镰操的时候我们要超度多少众生到极乐世界，那功德简直就不可想象。这么大的功德，如果你相应，就能转业力，改命运，不去现场真可惜啊。好了，镰操之事聊到此地，我们聊一聊啊一些新鲜的事儿。好几天没跟大家聊超度的事儿啊，查因果的事儿了。话说昨天晚上呢，老叔碰到了一个奇怪的案例。有一位女同学委托给她的丈夫查事情，于是我就请示菩萨呢，能查什么？菩萨告知可以查体外灵性，也就是说附体和邪法暂时不行。啊，听故事的同学都知道，体外灵性就是不在身体上附体，但是能给你干扰的，是冤亲债主。大家千万别误会，以为呢他们没有上身就不能干扰你，非也。在体外一样可以干扰你的家宅财库，干扰生命花束，干扰你的元辰宫，干扰你的亲人，让你看到你的亲人朋友就不顺眼，和各种人呢都结恶缘。如果对方法力强大，那灾难也是很大的。查啊，对方委托了，于是呢我们因为啊经常见证的同修啊，我们的天眼见证人开始见证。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世界真奇妙。以前遇到过鸡蛋报仇，也就是那么三五个十来个，今天特别多，有多少呢？400个。平时我们遇到一些灵性扎堆附体的，比如说这一群全是鱼，数目很多，有几百位，我们就会商量，哎，能不能以几位的价格来收。我们经常是这样子的，遇到20位或者200位，我们可能收他3个5个的样子，此回请示菩萨，或者呢和他们商量，这样呢可以帮这个查询人省钱，又能解决问题。但是400个鸡蛋则不同，他们即将孵出，即将孵化，别以为他们没有孵化出来就不行，
个个是妖啊。如果一旦视线出来是孵化，那级别就高了。商量来商量去不行，怎么着？人家要求每一位都必须按正常收费，我们一听都惊呆了，我你个天啊，400个鸡蛋乘以699，那是20多万呢、啊！告诉对方不可化解算了。菩萨说不行，还得如实告。如实告吧，会不会招致诽谤？人家还说你这是抢钱呢。尽管有这种风险，但是菩萨那么开示，我们也要如实告知。我们也知道对方可能不会来化解，这是个数目非常庞大。于是我们的管理员就建议他，怎么着啊，你做莲花超度法会吧，让他举办。举办几次呢？至少得举办5到6次。一定要清楚，一定要明了啊。很多同学以为去参加莲花超度法会，然后写见证文章，身上的附体就全能走，太想当然了。附体灵性，体外灵性或者是邪法，他们必须是满足他们个体的愿望，才可以走。当然不排除其他一些仇恨比较小的灵性，在参加莲花超度的时候呢，莲花超度的一些条件具备了，他就能走。但不代表所有的冤亲债主都可以走，不是的。有些东西是必须法师来解，他各有各的方法。比如说我们超度过程啊，平时我们提到是莲花超度，对于青海、西藏、内蒙等大的范围以后呢，我们还要推出佛光普渡，叫全名叫万字佛光普渡。这是大超度。在超度个体灵性上，可以这么说，每一个灵性解决的方法都不相同。比如说对方已经提出了条件，让你念什么经持什么咒，念什么佛，等你念完之后，法师在超度的时候还要一一的专门安排护法，分别把他们送入到对应的地方。不，没有护法送，他去不了，他到不了那地儿。他到不了，他出去以后，那成了游魂，无所依，那他自然就不走，是不是？
但尽管如此，我们要不要参加良好操作？要，一定要。因为参加超度，就自己身上的附体、体外灵性、邪法，如果其中一些有缘分的，就能先走。大约占20%-30%的比例，这是已经在报仇的。还有啦，即将因缘成熟的那部分灵性，他们还没上身，还没有拿令牌，他们现在还有地方，这部分众生对于我们来说是重中之重，他们即将障碍我，障碍我们的婚姻，障碍我们的财运，障碍我们的健康，障碍我们家人的健康。这个时候我们诚心忏悔，写皈依文啊，写见证文，是他们就容易因为你这个功德而放弃来报仇。这个很好理解啊，就像有的人欺负过你，你恨之入骨，可是十几年没有见，你也不去想他，即使是恨，也是在回忆中。如果有一天你见到他了，你就爆发了，你就想狠往死里揍他，这个时候你才能明白，哦，已经来报仇的和即将来报仇的啊，的确是两个概念。即将来报仇或者在未来时间段内才能因缘成熟的那一部分人啊，那部分众生，如果是一年内或者两年内、三五年内来报仇的，或者今生即将来报仇的，他还和没和你见面，这个仇恨心还相对比较淡，好处理。还有一部分众生就是来世甚至未来很长时间才能报仇的，他们会怎么样呢？他看到你做莲花超度供得那么大，菩萨奖励那么多莲花，他就会想啊，如果这个人一生当中参加主办了个100-200场莲花超度，那他的功德力就能去极乐世界说不定，那我想报仇也报不成了，还不如干脆趁这个机缘走了算了，不报仇了。这个怨结呢也就化解了，是不是啊？大家也在想啊，那400个鸡蛋在报仇，对那个人有啥影响呢？老师再简单聊一聊啊，嗓子又有点哑了，今天晚上还要主持莲花超度法会，我们长话短说。据那位女士讲啊，她的丈夫啊，那个眼神啊，她一看到就怕，话说不上两句就冒火。如果她没眼色，可能就会挨打。但是她又知道，她丈夫呢，是个好心人。
每次发火都后悔，可就是控制不住。记得她丈夫给她描述，从小呢就如此。有一个孩子在她旁边骑着自行车路过，她也没有碰到他，她丈夫就把人家给车给踢倒了。对方拿着刀去他家找，他丈夫毫无惧色，夺回刀就要砍人家。丈夫和他亲自个吵架，也会下狠手。有一次呢，和他哥哥吵架，拿起石头疯狂的砸过去了。他哥哥跑得快，躲在了门后，一块石头将门都砸坏了，就是脾气异常的暴。暴到自己不能控制，但又非常的后悔。这叫无名业火，随时随地可能发，大家都怕。他不想发，又控制不了。有时候呢，这就是灵性的干扰。这一辈子活在一起多痛苦呢，两句话就发火，三句话就开动手。所以说我们做人呐，苦啊，同学们，别啊总想着我们的幸福生活，那是刀尖甜蜜，苦比甜多。期待每一位同学呢都能发愿，今生往生极乐佛国，不再轮回了，不再六道了，这地儿我们不待了，真正的升起出灵心。大家见得少，老宋经历的多，因为找老宋的都是苦难深重的，所以老师感同身受，我也发愿以后不再六道轮回了，今生一定要去极乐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要不分享到这里吧，少说两句，伸伸嗓子，晚上还要做连操。如果老宋的故事呢能对你有启发，麻烦你呢去转发一下。同时呢，也期待每个听故事的同修能邀请自己的朋友、家人、同事进我们的佛宝居共修群。每天晚上9:30我们都有念佛共修，在佛宝居共修功德不可思议啊！期待您的支持，期待您家人的捧场，感恩感谢，阿弥陀佛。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也将此讲小故事的功德回向给诸位善知识，回向给所有听小故事、转发小故事啊，随喜小故事的师兄朋友啊，及一切众生，愿大家家庭幸福啊，人人呢开心，早日证悟成佛，人人回归极乐佛国。阿弥陀佛。